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瑞宇。我今天要教大家一道大人小孩都很爱的土豆料理。土豆就是大陆的说辞，台湾叫马铃薯。这个马铃薯的料理呢，是我在中国大陆学的东北菜。那主要的调味料有一个灵魂人物叫做孜然粉。台湾有一阵子流行的13味孜然粉或单纯的孜然粉都可以。它叫做干烧孜然土豆片。有另外一道相同的调味料，然后不同的块状呈现，在社团里面呢叫做干烧马铃薯块或者是干烧土豆块哈。那今天的材料呢很简单，就马铃薯片。那马铃薯片呢，就是要切成0.2公分哦。如果怕它黑的话，你可以泡水，然后把它沥干，也可以直接炒，也可以哈。那再来一个灵魂人物叫做香菜。如果你不吃香菜的人，你改成芹菜；你再不吃芹菜的人，比如说你有吃5星的话，你也可以改成葱花。但我自己的话，是因为香菜本身是发热食物，又是自己家里种，所以我就是用香菜。当你切好以后呢，起油锅。这个时候的油呢，要倒比平时的时候稍微多一点，不要怕油多。等到油把土豆都爆干，变成金黄色以后，如果你觉得油太多，我们再把油盛起来哈。好，然后一定要记得哦，不锈钢锅一定要热锅。热锅就是当油有产生油纹的时候，有纹路的时候，我们就要下这个马铃薯片哈。然后呢，就让它煎。这时候你看，因为我们刚刚热锅，那你看我们的锅子都不会沾哦。把它整个煎到金黄色，两面都是金黄色之后就可以了哈。把它煎到像这样子的一个金黄色，同时这时候也差不多软了。记得这个时候把火放到你最小的火。我们只要用锅子里面的余热保持的哦。然后开始调味，少许的盐巴，然后孜然粉。孜然粉在全联社都买得到哈。这个孜然粉不能省。你要平均撒在每一片土豆片上都要撒到，单面撒到以后呢，然后再把它翻面，翻过来的那一面还要继续再撒，就让它两面都要有孜然粉的意思。第二个要撒一点点花椒粉，花椒粉只是提香，不用太多，少许就好。如果你家可以吃辣椒，愿意吃辣或敢吃辣的话，我会建议一点点的辣椒粉，然后再来黑胡椒粉，这个时候用粉就好，不要用粒哈，很少许。锅子大概用最小的火，所以我们这时候就干拌，把它充分平均拌一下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开火，等到火上来了，火温上来的时候，我会在这个时候加入多量的香菜，拌一下，然后关火了哈。刚刚在煎土豆片的时候，如果你倒的油太多了，你可以在调味料之前的时候就把你的油把它装起来，然后像这样锅子一点点余温就可以把香菜给焖得很熟了，这时候就可以起锅。这道菜大人跟小孩都很爱，虽然看起来调味料很多，但是它的调味料都是天然的，没有加工的东西。希望这一道菜能够让大家都喜欢。孜然干烧土豆片。